其实过这么久以来，很多观众一直想要我介绍 GHK 的枪。那在我影片的比较早期的时候，其实有开箱过 GHK 的 Mark 18。那今天除了可以开箱介绍 GHK 系统，另外的呢，也是观众就是一直有不断叫我开箱的 RA 所推出 GHK 系统的 Novesky M4。那这把枪其实我自己也是观望了蛮久，那也是到最近的时候才入手给你们看一下。那我们今天就来开箱介绍这一把。那同样的，我这边其实也开启了超级留言的功能，如果喜欢我的影片也可以多使用超级感谢，你们的每一份支持对我来说都非常非常的重要，在这边先谢谢大家。那我们就赶快先进入开箱画面吧。OK， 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来开箱这一把哦。之前我们介绍过 A+ 他们推出的 Novesky M4， 那我们今天要来开箱的是由 RA Tech 他所推出的这一把 Novesky M4， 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跟我们之前开箱 A+ 的有什么不一样。好，那打开盒子呢，你们可以看到就还蛮简单的，里面就是一把M4， 然后我们把所有的东西都先拿出来。这个就是 GHK 的 Hubbub 调整工具组，然后这里是有附一个 Mag 这样子 ，GHK 的 P Mag。那我们里面的枪本体，我们先把东西都拿出来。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是这一把 GHK 的枪本体。那我们先看一下 ，RA 他们这边推出呢，其实托的部分啦，它附了这个副科的托跟这个副科的 K2 握把。我自己是觉得算比 A+ 那时候给的 ，A+ 那时候给的是标准 M4 托跟那个 M4 的标准握把这样子。这一把 RA 他们出的呢，几乎是能给的东西都给上去了啦。我有点忘记那时候 A+ 是不是附这一组火帽，但我印象中好像不是，好像不是附这一组火帽，但这一次 RA 的是给了这一组。那刻字的部分呢，稍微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是他的 Novesky 刻字。这个我就很想要比咯，我们去拿一下那个 A+ 的，这个是 A+ 的这一支哦。那刻字上面会稍微的有一点点不一样，给你们看一下 A+ 的这边的 Novesky 的刻字，我自己是觉得没有什么问题啊，刻字有一点点不同。那我们等一下把 Upper 拆掉的时候再给你们看一下 Upper 的那边，我觉得 Upper 的刻字就真的有差了。我们先来看一下哦，分解完我们先来看一下它里面的内构。那蛮不一样的是哦，其实你们光看这个火控组就知道 VFC 跟 GHK 的火控组在设计的时候比较不一样的地方。GHK 的击锤基本上是90度哦，那材质的部分呢，击锤是钢的，射旋也是钢的。枪机释放钮也是钢的，射旋是钢的，但射旋是单边的了。这边射旋是单边的，卸弹钮也是钢的，扳机也是钢的，然后下面的丝牙也是钢的，后定挡块这边也是钢的。基本上它能钢的地方就已经是钢的了。那这个地方我是觉得，毕竟它卖你30000多块嘛，这个附一个钢的，我觉得基本上是蛮合理的啦，那个价格真的是有差，所以他给全钢的这样子。那再来哦，我们看到一下他的 upper 的部分， upper 的部分呢，这个是这一把 M4 的刻字，给你们稍微看一下，清晰度是很清楚的哦，这个清晰度是真的很清楚哦。枪机的部分呢，你可以看到，基本上 GHK 的枪机我记得都是斜屁股啦，所以他这一组依然是斜屁股这样子。然后拉柄的部分就是标准的 M4 的拉柄，然后这边 upper 的上面是有一个 Novesky 的刻字，助进器不是钢的，防尘盖是钢的，然后枪机呢基本上也是钢的，然后它里面附的这一组飞机呢，就是 RA 他们自己出的那一组什么磁力定位的飞机嘛。然后再来看枪管的样式是556的，所以它这边的防尘盖就是给556的样式。那它另外比较短的版本呢，它的枪管就是附300 blackout 的，所以它的
上面的防尘盖这边也是会是300 blackout， 火帽的地方呢也是全钢的，然后呢它的这个上下枪身呢都是7075锻造的铝合金哦，所以这把其实说实在以这样来讲卖你3万多块，我觉得它绝对是对得起这个价格。外观上面我们来稍微的跟 A Plus 的比较一下，我们先看下枪身的部分哦。下枪身的部分其实原厂的搭配上除了刻字稍微有点不同之外， RA 的这一组它的枪机释放钮是大的，那 A Plus 的这一支就是一般的这种 M4 的网球派，那你们这边也可以很明显看到在击锤释放的情况下， A Plus 它就是大概呈45度，那RA 的这一组就是90度的。然后这一点呢就是我觉得蛮不一样的地方，目前是都释放的状态，你们可以很明显看到 GHK 的扳机呢它其实说实在我觉得有点太后面了，以这种标准的这种 AR 扳机的外形它的这边是有一点点后面啦，扳机护工的地方它也是附这种一般的 M4， 它是给这种加大的就不太一样。然后这一点我要讲哦，就是我觉得这个是密合度的关系，你可以看到这一组它密合度中这个真品的 K2 的握把，它这边的密合度其实老实讲还蛮好的，可是给你们稍微看一下 RA 的这一个，它这边是有一个很大缝隙哦，是可以透过去的。那这个是下枪身的部分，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上枪身哦，上枪身这边这个 A Plus 的这个刻字，老实讲就真的很糊了，就真的蛮糊的，漆面完全把刻字盖掉了，两者这样子比起来 ，A Plus 几乎看不到字哦，在光线下这样几乎看不到字哦，但 RA 这个是清晰可见的，那其余的部分呢，其实都大同小异了，我自己是觉得是差不多。A Plus 这边原厂它给的就是有一个这样的拉柄，那GHK 的这一把 RA 推出的它是标准的 M4 拉柄，所以基本上那个应该是要自己再去更换。那搭上这个就是这两把的一个比较差别，我自己是觉得其实各有各的优缺点啦，但毕竟这两把的价位大概差了1倍左右，所以用料上面一定会有差，这个我是完全可以理解的。那各家其实他们有各家自己独门的地方，两把我觉得都是不错的枪啊，至少我目前这样看来，在还没有打过这把之前。那我们等一下呢，我就稍微的先把这把枪的一些配件装上去。其实这一把 我自己因为它长度的关系，我比较希望它是有，我自己是比较希望这一把是可以装 LPVO 上去的啦，但每次都想要给观众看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搭配嘛，所以我们今天会来装一个我们之前没有设定过的一个瞄具。那一样我们等一下就是快转让你们看一下我这次搭配的东西吧。那我们现在到靶场了，我们就是来打一下这把 RA 的 Novesky M4。 那这把 M4 跟我们之前介绍 A Plus 有什么不同呢？除了系统不同之外，这把枪的长度是 14.5 寸的，那不同的搭配就是其实我到时候应该是会把这一组镜换到我的那一把A Plus 的 M4 上面，然后我会把 LPVO 移过来这里，因为这个长度其实比较适合 LPVO， 但就是每一集都想给你们看一点不同的搭配，所以我目前暂时是先用这一组镜这样子。那我们就来打一下吧，我也好久真的好久没有打过 GHK 的枪了，那我们就来稍微的试一下。我们先从半自动开始，我们先从半自动开始打，好，那我先讲一下我对于 GHK 跟 A Plus 这两家系统， A Plus 就是 VFC 系统嘛，那这个就是 RA 他们出的，但是 GHK 系统，我先讲一下这两个我觉得蛮大的一个差异。第一个是我觉得它扳机， GHK 的扳机它的行程其实会怎么讲，你初始你扣到它击发的那个位置会稍微的比VFC 的再后退一点，它其实有一点点的后面，老实讲。那段位感来讲的话，其实 VFC 换到 V3 的时候，它跟 GHK 的那种段位感我觉得是差不多的，都算很清晰的那种段位感。所以你今天放到 wall 的那个位置的时候，我自己是觉得它不会给你那种很模糊的感觉， NWS 稍微在段位感上就会比较模糊。那这个是扳机，我觉得打起来的感觉。再来就是
它的 recoil 的那种扎实感又会比 A Plus 的版本再更大一些，这个是我觉得就 GHK 打起来不错的一个地方。他们这样使用起来的那种后坐力扎实感，老实讲会比 VFC 也再强一点点。它的这组飞机是 RA 他们自己出的那个磁力定位的飞机组，所以它是可以调出速的。管的部分呢，跟我们一开始设定会有一点点差别，就是你可以看到我的内管有拉长，而且它即便我这样拉长到这个位置，它其实还没有完完全全接近枪口，它其实应该是可以再拉更长一点点。那目前的话我是没有拉长，我的管已经拉到500的长度了，其实老实讲已经非常非常长。那你们自己就可能稍微要调整一下那个出速的部分，我们就是调飞机这样子，它的出速是可调的，所以今天不用担心说你管拉太长然后就出速变会有点过高的感觉，这个都是可以调整。那这个是目前这样子我打半自动起来的感觉，那等一下我们会试一下这把的全自动给你看。那在这之前我们一样先给你们看一下半自动的慢动作射击画面。那我们现在来打一下全自动。全自动一直是我蛮喜欢的一个环节，就是各家打起来的感觉，其实老实讲我觉得都蛮不一样的，就是在全自动这个地方。半自动其实都差不多，我觉得全自动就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差异。那我们就来试一下这把的全自动。全自动打起来的感觉的话， GHK 给我们的那种后坐力回馈感会稍微的再比 A Plus 大一点点。 GHK 应该是里面我玩起来给你的那种后坐力回馈感我觉得最好的一个。那各家就是有各家自己强项的地方，那这个是全自动射击起来的感觉。那接着我们一样就给你们看一下这把全自动射击的慢动作画面。好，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集弹器哦，因为外面有在下雨，而且风不小，所以我们在室内来测。那把在前面这个位置，那我们先从10公尺的地方开始，使用.48的 BB 弹，我管拉比较长，所以弹用比较重一点。那你可以看到它的点大概是落在这几个位置，其实算还蛮密集的啦，那就是在这个地方。好，那现在我们换20公尺，我们就来试一下它的集弹性。
好，那20公尺你们可以看到它的集弹性落点大概就在跟刚刚其实10公尺的地方是差不多的哦，就是都还蛮密集的。那这个是在20公尺的集弹性表现。好，那我们现在来换30公尺的，我们来试一下。30公尺的距离，你们可以看到弹着落点大概就是在稍微的比较开了，应该有几发是我自己手有晃到，所以跑到旁边来。我相信这一把的准度在30公尺是有的。那这个就是在各个距离的集弹性表现。好了，那我们都打完了。其实这一把枪，老实讲，我自己是觉得玩起来的感觉还不错。它也不能完完全算是 GHK 原厂的东西，毕竟它的飞机啊，跟它的一些外观零件是 R 他们这边推出的。那效能打起来的话还不错，以我们都拉到500的管长，老实讲，它真的是可以打蛮远的。跟 VFC 还有其他牌子打起来的体验感，我自己是觉得还蛮不一样的。那剩下的部分我们就回工作室，我们带到工作室来跟你们聊一下这一把 RA 推出的 GHK 系统 Novesky M4。好，那我们从靶场回来以后，我们再来稍微的跟大家聊一下这一把使用起来的一个心得感想。那具体这把枪的一些故事背景，之前在 A Plus 的那一集其实就有介绍过。如果大家有兴趣，可以回顾之前的 A Plus 的 Novesky 影片，里面其实有大概讲述一下这把枪的一些由来。那我们就今天单就于这把 RA 的一个评比，我们来讲一下我目前自己的一个使用心得。我们先讲优点好了。第一个是它本身是有拿到 EMG 的授权，也就是 Novesky 它官方是有授权认证的一把玩具枪。这一支呢，我在一开始开箱拿出来的时候，它给我的第一个感觉就是它非常非常的扎实。那当然在用料上面，它本身是使用锻造的7075铝合金，在刻制处理的部分，它确确实实的会比 A Plus 的版本清晰很多。护目的这个地方不会有那种就是漆面渐渐的把刻字盖住的那种感觉。再来就是它打击起来的感觉非常非常扎实。我觉得 GHK 本身它其实主打的也就是一个耐用，给玩家不错的一个后坐力回馈感。那内构系统的部分呢，旁坐式的调整方式我觉得会比 VFC 的前调式来得更稳定一点点。那再来就是它本身 RA 它里面附了这一组可调飞机，今天可以依据你要下场的一个环境或者是规则，你去调整你这把的初速。大家应该也会发现，我们今天在靶场测试的时候，我们并没有测试它的初速，因为它本身是可调飞机。后来我觉得如果你本身已经是可调飞机的话，那初速本身就是一个浮动值，之后的影片只要是可调式的飞机，我应该都不会再测出数。缺点的部分我先讲它的外观。外观的地方呢，其实说实在的，我们今天要上一些配件，包含像这个扳机护弓以及它的握把。握把是直上没错，可是它下面的这个缝隙基本上我是可以从枪身的左侧看到枪身的右侧，所以这个空隙老实讲真的还蛮大。即便我已经换了这个真品的握把上去，它还是依然有这样的状况，所以这一点我是觉得在采寸上面可能有一点点的公差，那会让我自己会觉得这样装上去其实那个洞看起来会有一点点膈应。那再来就是扳机护弓的部分，其实以外观件来讲，我自己是觉得GHK 要修的地方确实会比 VFC 系统的枪来的多。那再来呢，就是我的枪其实在开始使用前，我里面都会基本上我都会先全部拿出来上油过。那这一把枪呢，在我测试完的时候，我再回去看它的膛座里面，它的铁屑老实讲我自己是觉得还蛮多的，它的铁屑真的有一点点多这样。那这个我在 VFC 的枪上面是比较少遇到，这一点就是我目前有发现的一个状况。 GHK 系统的跟 VFC 系统它各有各自的优势的地方。那如果我们今天都以下场导向来讨论的话，我自己会觉得 RA 推出的这一把它的稳定度平常心说会真的比 A Plus 的那一支还要高上许多。然后初速本身它也是可调的，它的可调比较不像 VFC 的那种可调方式， RA 他们本身设计是有段位的。那 A Plus 那支其实就是一个指腹螺丝往飞机里面锁去调整它的出气配比。这两支毕竟它的单价真的是有差，一把10000多块，一把30000多块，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本身是喜欢 GHK 系统，那你又
很喜欢 N4 这个枪型，那其实 RA 这支枪我本身还蛮推荐的。那如果你今天预算比较有限的话，那我可能会觉得你选择 VFC 系统的会比较合适一点点，毕竟不同系统用起来会有不同的感觉。那这两把比较起来，价格我觉得它是不在同一个集聚里面，所以其实很难比较。最主要我觉得如果你会影响你买这两把的一个选择，就应该只有价格的部分。那在这边就给大家的一个参考的方向，那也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这一集影片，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